在上个礼拜出现了一场、哦、算是蛮 重大的这个会面、啊哦、就是所谓的蔡科会、哦、那这个就是当然大家就好奇，因为现在看起来当事人大家都有出来说明这个会议的一些想法或意义或者是一些内容这样子，但是我好奇就是赖清德主席一开始知道这件事情吗？他知道，他知道、嗯、所以等于说小英事实上是有先跟告知赖清德这一边，但是有了也不至于不会讲吧，其实就因为本来现在大家就是说都会资讯同步了，像我自己也会参加一些会议，是说要跟府那边要有一些资讯交流，或者说跟院这边要有一些资讯交换，对啊。那他是知道的。那赖主席怎么看这场会面？他有什么样？比方说，他有希望透过蔡总统这边传达给柯文哲这边有一些什么样子的一个资讯吗？他有这样子的一些想法吗？啊，你这样问我就要回答的很小心、欸、因为哎呦，你问赖怎么看，我不能乱讲，我说他觉得他们好用。对，应该我所了解的啦、嗯，就是说他还是正面看待，就是说朝野多沟通。就是那未来他有没有打算有这样子的跟在野党主席这样子的一些会面或者是一些交流？我觉得有可能。我个人觉得有可能，但我现在还没有接到关于是不是什么时间立刻转换角色，转换角色转换的很自然、欸。对，问的涉及事务，我就要讲得很小心。对啊，那他怎么看待现在？因为现在当然这一次的这个蔡科会，很多人在讲说是什么联科自赖哦。对啊，联科自赖。你觉得蔡总统有可能会联科自赖吗？我说为什么要联科自赖？的意思，因为现在很多人在那边猜测说这场会面的这个意义嘛，那当然很多人去讲说柯文哲可能是为了所谓的一天的声量，然后蔡英文这边是因为他未来卸任之后，的一些他的一些布局。哦，我是觉得 overall 来看，其实这样的会面其实无不妥、啊，是就是说还是正面的嘛，不是因为不是大家各党都会讲。就是都例如说柯文哲说要政党和解啊，然后大家国民党说台湾不要内耗不要内斗、哦、怎样怎样怎样，那反正大家就是说各个立场的台湾人民大家也都会常常谈论，这就会讲说啊这个大家应该团结啊应该怎样怎样，那既然现在蔡英文总统递这个橄榄枝出来，那柯文哲愿意接了，那我觉得其实就 OK 啊，就是正面的嘛，就算没有谈什么实质东西，至少大家有个对话的窗口。哦，他们说有谈四大共识的，对对，就是那四大共识。可是那四大共识在你们的立场看来，会不会其实是一个非常棘手的问题？包含第一大共识就是所谓的劳保改革，劳保改革这绝对是重中之重。对，对啊，我觉得不会很棘手啊，因为劳保改革其实包含劳保甚至健保啊，其实都是很大很大的问题。那主要是这些问题，现在民党也没有立法院多数嘛，如果未来要去处理，一定要各党有至少一定的共识，那我觉得其实民进党对这部分讲直接点，我觉得也乐观其成啊，因为毕竟这是一个就是挑战，就是说难度很高的改革，是啊，大家各党一起来扛责任，我觉得是。哎呦，那你这就讲到一个重点，你们会不会要求民众党在立法院跟你们就这四大议题进行合作？我觉得现在还没有到那吧，那主要还是先看至少一个对话比较对话的这样的，也就是最后一个政党沟通平台这个部分要先成立，是不是？对啊，而且现在也看国民党的态度嘛，因为如果只有蔡科就变成民众党跟民进党的对话平台，是。那就我了解，现在也有在邀朱立伦了，那可能看国民党那边会不会接球。